达利卡赛道，这是一场彻底的坠落，将他与那个喧闹的世界隔绝开来。此次事故唤醒了体内的另一个恶魔——复噬。复噬的幽灵归来，将一条清晰的赛道变成重叠晃动的鬼影。这种痛不在神经末梢，而在大脑深处，是信念根基的动摇。它沉入了一片名为康复与等待的冰冷深洋。水面之上，赛季仍在继续，对手的引擎仍在轰鸣，媒体的议论如同遥远水面上的波纹，而他被困在无声的深水区，只能透过层层水幕看着时光流逝。2023年德国站一个周末5次摔车，是他耗尽最后氧气向上挥动的手臂，是求生本能最后的闪光。当他最终决定从围场里走出，眼神里没有愤怒，只有溺水者耗尽所有力气后的令人窒息的平静。2023年